贺哥，开箱图，开箱开始。今天刚拿到的。尼玛！请不要拍我，请尊重我的肖像权。大家请看，现在开始开箱。太无聊。我觉得应该。第一层纸已经去掉。大家请看。你懂不懂的呀？哎，不是很好拍。好，手机出来了。大家请看，这是小米 2S， 白色后盖，黑色正面。那我们来看一下盒子里面其他东西。这是打开后盖的示意图，看到没有？我现在在扫地上面。这是米奥的充电线、数据线，相信大家都有很多条了，不做介绍。这是充电器插头，我就不打开了。好。说明书、电池都在这里面。说明书好像不见了。看，这是小米二的电池。请看，2000毫安。2000毫安。OK。下面我们来组装一下，先把小米二开盖，具体怎么开盖呢？相信大家，相信各位米粉已经等不及了。看，米二已经，米二 S 已经打开盖了。有那么容易开吗？这是里面，相信大家不陌生。这里是不用介绍了，继续开机吧。不好意思，我已经迫不及待等待开机的画面了。应该由你来做的，这么神圣的。我们先不把后盖上上去，好不好？好，见证奇迹的时候来了。右边。好，见证奇迹的时候来了。看，未发烧而生。等会儿吧。好像开机，第一次开机速度并不是非常理想。好，有反应了，有反应了，开机了。我把你传上去啊。看，欢迎使用。现在选择。既然是大陆人，就先简体中文了。对，没错，下一步。我把模式掉吧。应该用什么输入法呢？这个是我。同学，请问你要什么输入法？谷歌还是搜狗？小米。小米咯。搜狗、小米、搜。第一个。好，我们选择搜狗小米版。因为现在学校停电，所以把外档给关掉。跳过步骤。要不咱们好，因为还没有上卡，所以仍然继续下一步。好不轻啊！把这两个都关掉，因为没有上卡。不让动啊！请看，开始使用手机，恭喜您。嗯。正在加载桌面，加载桌面有一点缓慢，和小米一和小米二的桌面略有不同。游戏中心里面什么都没有。好了，在线视频里面啊有浏览器，有 YY， 够大家使用。好，具体就这样。好，卡。具体就这样，卡。